重实高工校长林玉芬颁奖表扬今年推甄上国立科技大学的黄敏芬、宣秉琪和董冠瑜。高职繁星计划放榜，园林重实高工今年推荐三名同学参加，都有亮丽的表现。其中黄敏芬录取台湾科技大学，宣秉琪和董冠瑜分别进入台北科技大学及台北护理学院。对啊，若要大汉，需要好水。囡仔若要大汉，主要北部。今仔园林重实高工繁星计划里面三位能够上榜台湾科技大学前十名，上榜台北科技大学的化工科，上榜我们台北护理系升当的南丁格尔当护理师。在我们园林重实高工，最感谢的就是所有的老师，我们非常的谢谢。尤其是在母亲节之期，我要在这边说，我们有这样的学生，最骄傲的是因为老师日夜像母亲一样下了很好的雨水给谷子，谷子才能够长得这么棒。我们也期待所有的人都能够像所有的学生一样子，每天认真努力读书，跟着老师的脚步往前迈进。园林重实高工也祝所有的同学在五月份的考试里面，每个人都能够考上国立大学。其中录取台科大不分系精英班的黄敏芬，勇夺全国排名第十名的好成绩。高中三年，他没有参加过补习班，他的读书方法相当简单，周一至周五为预习和复习，放假日就到篮球场打球或游泳。他强调读书时一定要专心，每天回家的时候，然后就礼拜一到礼拜我就按照自己的那个行事历，然后就是读，就是一段时间读，就是预习，然后一段时间复习，然后假日的时候我喜欢去打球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在课余的时间应该要就是让自己放松一下，然后才会让自己更有冲劲去努力的读书。那这是顺利甄选台科大，有没有要感谢的人？就是最要感谢的人就是学校每个指导我的老师，还有爸爸妈妈，就是一路上他们就很支持我，然后当我遇到困难的时候，他们也会就是在背后一直默默的支持我，然后告诉我只要努力就会有成果。另外，董冠瑜同学为了照顾七十几岁身体不好的阿公，所以选择就读台北护理学院护理系。而录取台北科大化学工程与生物科技系的宣秉琪，来自单亲家庭的他，家境不是很好，但他不但不上志，反而更加坚强求学。这次可以顺利考上台北科大，可以说是送给妈妈最好的母亲节礼物。